好，这里跟你说长音，如果念半音的时候，你就直接念清音。一，大家要听一下，接后面的一定是都是清音。中音韵母念半音，为什么？因为后面接清音，接拟声音，所以它虽然标五的长音呢，其实是这样五停一下再念拟声音。这个时候是当涅槃音用，不是真的长音，是吧？好，这两个音很像好，第五种是混合刷哩哒，混合音变异音的韵母，这个很复杂那现在把几个情况写出来。如果韵母一长音的后面接浊音的时候，一本来在拟声音位置它会往下降，所以不是接重音就是接男声音，是吧？你就知道了，这个一的长音位置是在拟声音部位，为什么会标长音？后面一定是中音或者是男声音，那标长音，但是念你要看要看着办，是吧？如果念这个的话是念半音，如果念往下飘接浊音的时候，就真的是长音。那五后面接清音，如果它往上飘，就是真的长音。如果没有往上飘的时候，往下降，那这个长音真的是涅槃音，对吧？就是这个讲的涅槃音。这样搞懂了吗？是吧？I 中转清音，这个 I 也不能从男声音这里发起，从男声音这里发起太远了，所以从中音发起。I 不要你还要再加一道，是吧？你自己这么念就知道了，是吧？不能从男声音发起，一定是从中音发起。是吧？所以说中音转清音。那呢？是浊音因为它是中音所以从浊音转中音。这那呢被借运成菩提点时，是由左转中音。我刚刚讲，有一个借这个音，借别人的音跟自己的音，这个在双这个大空音的时候会用到。这个比较深一点的，你先听听不懂没关系比较举例又比较清楚一点。这个在讲音变不音变的时候，会借音来念，你会觉得很奇怪难就难在这里如果不用汉语去翻译的话，你真的不知道它怎么读，是吧？好，那这是不是这边的这个单纯做鼻音，那还会借这个气念，不是只有借连都借气的，要好，下来，这个给你复习刚刚讲的那个韵母，是吧？我们常常在说舌光咒为什么这么标，你就知道这样的道理，是吧？低音如果标长音后面一定接中音或者接拟声音，因为那标的长音后面一定中音或者拟声音，才能接上去
不能跳3阶啊，太远了啊。那如果这个一啊，单纯的一，因为一是你声音啊，拉长喉咙要松弛音就降下来，那降下来自然就到中音，所以这里就下来了啊。那呜，你自己发呜，第3个位置啊，选舌头那个位置，呜，你不要用母去画啊，用母去画在后面啊。那呜哦，所有的英文的呜哦都画在后面。你们这些英文专家，然后我看这个什么 IPA 这个图，是吧？你这个那呜是第3位是呜，那加长的呜自然就松开了啊，呜转音往上飘。如果呜下去嘛，呜不起来，所以自然就往上飘了。那那你这样可以自己揣摩嘛？为什么这个音会这么念？因为你反其道而念，就念不出来了啊！除非你呜发得很高，是吧？那还是假音还是有困难，是吧？好，那这个哩这个跟这个有相同啊，哩噜啊，从中音发起嘛，既然是它的长音啊，就从中音底下一点啊，跟前面那个韵母是同音的，但有音等于没有音，就把音拉长一点了。如果这里是 A 的话，前面是 K 一 H 一点一，把尾音拉长一点而已。这个如果你有读网络上的文章，你就懂了。以后我也再介绍啊。好，下来第3，非牵非浊声母是主音啊，跟韵母混合，这是很复杂的。非时浊声母是牵音，非时牵韵母是浊音，但是混合了，这个有5个，非牵浊声。也会牵音，也会浊音，是吧？那就是中音，这是原来的中音，这是第5个字，每一句里面的第5个字，是吧？这个原中调，5句第5个字的空音，刚将郎忙，这5音呢，这是原来的中音。还没有变以前。第2个，牵音加浊音的时候，也就是你声音加男声音的时候，称为中音调。当然前面这个都是主音了，后面这里主的是韵，就是声母了，或者是母音了。牵声，对吧？浊韵。也就是说，主音是牵声，然后这个母音是浊声，这样加起来会成为中音调。叫 KH， 如果加上后面的的音的话，那它就会降。这 K 就变成G 了，是吧？嘎，那个音是这么来的，我告诉你怎么读出来了。
是吧？变成中音啊。因为它是女声音在上，那虽然是你是男声音的韵母，你这两个加起来要读中音，不能偏上也不能偏下，是吧？要变中音调。那韵母长短音转，如果轻音加这个男声音呢，那有时候标长音来转，不然就是内盘音了，不然就是用内盘点转。一个在上，一个在下，这两个要变中间这个，对吧？你总是要有一个转折时间的，所以不是像这个注点差的长音，如果不加长音，就是用内盘点转，不然两个接不起来变中音了，好，如果是第三个啊。如果是浊主音，也就是男声音的主音加浊音的韵母这简单了，一定都是浊音浊加浊嘛，所以没有变调。如果前面的字也是男声音，后面这个字也是男声音，那怎么办？加内盘点。不然你念不出来。如果再加上同位字的话，更糟糕，你还是用内盘点解决，好吧？好了，浊的主音加轻的韵母的一u a i o r， 这几个都是轻音成中音调如果轻音的主音加轻韵拟声音的韵母，这个时候就维持在高调了，叫轻高调。如果前后字都是轻高调的话，那你就还是要用内盘点，这等于是跟你呼吸出现软密两个局的意思了。你那个表看不懂。你先看这个还看不懂，下面就举例了。下一堂课要举例了，好，下来。好，现在三对讲完了，现在讲七声啦。七声依转声来依声变义，分辨它是什么意思？这上次有修过七声加呼格，声级是八。所以叫做八转声，乃是主唤语中的名词、代名词及形容词语尾之八种变化。你听它的尾音，就知道它在讲什么意思。是在讲在哪里吗？是在讲给我什么东西吗？是在讲用什么东西来做什么事吗？你要翻译，你就要搞懂这个；你要懂得咒语的意思，你要搞懂这个。有的人不会换，就是全部字典插出来，就是把字典全部抄上去就对了。他不知道这里已经变格，八格再变来变去，他不搞不懂。所以你换出来就每一句都是字典插出来，填上去这样。你起码说在哪里，我用什么东西，是吗？来给对谁做什么事情，你总是要有一些像现在英文的这些介系词。它是用声音来表示的，这戏坛的特色就这样。那古代没有这么麻烦的，还要背。这里它格式懂了，听那个音就知道你在讲什么，是吧？好，体格或者换说声，以声音来讲换说声或者做体声，现在叫主格，是吧？叫体格、主格，叫世什么是什么？是世尊是金刚。等一下举例子是讲金刚。第二个业格业是造什么事你所说的这个声音
啊，你所作业的声音呢，那就用格，现在叫做受格啊。你是做什么事的？那受把什么什么什么，现在有时候翻成把什么什么，是吧？那句格就是有工具的，你是用声来说吧，能说声啊，说做句声或者做奏格，要依什么什么来做什么什么事。啊，所以你要翻译，你要懂这个八的变化，你才知道怎么去解释。那这个刚刚讲的，这跟呼格是在最后的啊。好，再来第4个尾格，手会是水，手会啊，会声音嘛，所以大家就鱼、喂鱼都一样啊，喂水或者给水啊，对，翻作喂什么什么，注意。第4个，第5个下来，重格啊，你所重的是什么声音啊？这是音，手音声，或称为斗格。那从什么什么什么啊？从哪里？或者从声音，或者从地方，从哪个地方啊？那属格，第6个啊，属于是什么声音？还是属于谁的声音呢？所有格，就现在什么什么的，谁的啊的属格。那最后一个语格，就是位置呢，依什么什么声啊，所依的是什么什么的一格，就于哪一个地方啊？这个呼格就第7音以外了，就本音了。呼格就本音，它叫呼声，叫招呼的声音啊，什么啊什么啊，即使你不加啊也无所谓。冲啊什么，人家饭，你看人家饭去做，你就冲啊杀啊，要加一个啊，就不要加那些啊。你叫名字哪个名字？世尊世尊就世尊嘛，啊，世尊啊，加一个啊，就招呼了，意思是这样啊。你被人家叫名字的话，你也知道人家在叫你。就是那个呼格，这是原型，还没有变化以前的原型。所以你如果用这个呼格，要跟这个字要跟后面一个字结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要用这个，或者你用其他的格啊。第一个字要用连格，第2个字会依后面的7个格，它是在讲什么，会变化。这是在连词上面用的。好，下来，现在举这个例子，哇吉拉，哇吉拉，说金刚啊，是吧？这比较熟悉嘛，是吧？如果啊，这个人物在这里啊，我加地府啊，我加地位啊，能放明了，我加地位。你看那英文啊，这里是英文啊，我加地府。好，反正这个就是呼格了，叫原型。哇吉拉，这边呢，双式，第一行是单式，第2行是双式，第3行啊 plural 是多式啊，所以你关这个8个格加3个那个数目，你就有24种发音法，对吧？如果是主格、体格的话呢，啊 nominative 啊，哇吉拉，底下一点，哇吉拉哈，哇吉拉哈，你要念出来的话哈，哇吉拉哈。啊，要轻轻的一点，你也不能念太重，除非你要特别它注出来，你要念
你光看这个，如果后面要转，这是活音嘛？哈，你要转哪一个地方都可以了。你要记住，一点的就是主格用体格。这活音，accumulate 就是叶格，叶格后面加鼻音。哇吉拉哇吉拉这个是什么？还是活音？这你学到现在两个了，两个格都是用活音，一个是哈，一个是啊但是为什么要加啊因为你在造业啊，你看一切业都要离相，有造等于没有造。所以叫你要用菩提智慧观它，哇吉拉什么？这不是在讲佛法吗？这语言就在讲佛法。当你念到这个你在做什么业的时候，你要离这个业相，不要做善事就高兴，做恶事就很害怕。当然，一个菩萨他不会做坏事的。因为修得不好，才会做坏事，所以你如果做了，你就不用害怕，你去勇于承担就好了。果报来了，对吧？那你骂的人，人家再骂回来，你就受骂就好了。你不要害怕说，我为什么要发脾气骂人？你就要有这个哇吉拉对的这个音要多念是吧？这是这里面讲了是金刚，这是金刚，在讲金刚是金刚，这一排是解释它是金刚。然后你造业把金刚拿来造业，把金刚拿来做什么？造业啊，所以把金刚这个造业。哇吉拉，你看到这个南的尾音，你就知道他要做什么了，拿什么东西要做什么。第三个工具instrument， 你要记它的尾音，云加变 a， 这连结会变这样如果你不知道怎么来。那就刚刚讲那个 engine 3D 的 engine 去连接看看，哇吉拉加in 一点 a， 它就变 a。所以以后你看到，只要后面接 a 的话，你就知道是句格。什么叫句格？就依什么什么工具来做什么什么业，是吧？依什么工具是吧？你不要说金刚都是金刚，是吧？你不懂这个的，很多翻译都这样，很勇敢来出师对吧？第三个字拉哈拉句格用 ina 转加 a 变 a， in 一点 a， 那后面前面有 a， 所以 a 加 i 变 a。